桃园市在5档来交通事故案件减少，不过去年的死亡人数却是增加16%，事故的致死率创新高纪录，尤其是坐火人占上侪死者。警方表示，超速是主要的事故原因，会搁来加强处理，也有宣导。 桃园市北地区4月底5月初，连续2天发生汽车反向冲撞行路人，也个汽车撞奥多摆，造成2死6伤的重大事故。根据统计，桃园市最近5年交通事故的件数有下降，不过死亡人数去年却增加16%，事故死亡率创新高。 我是觉得可以做一些安全锥吧，那种东西比较坚固一点，不然他们 根本也没办法预防说车子会不会突然冲撞进来。行人可能在观念上面没有那么的守法，对，常常会有一些看不到的地方会有违规。除了自己本身注意之外，还要多留心其他人可能造成的失误。交通事故死亡案件内面，四大人风险上悬。去年47位死亡的行路人，四大人就30个，占6%。 警方分析，超速是车祸主要原因，已经锁定威胁行路人甲离校同学安全的行为，加强处理。经分析，高龄行人死伤噪音多为行人唯一标志标线过马路或车辆超速。本局除加强举例违规、科技执法、分龄分众、道安宣导等作为外，并携手交通局改善高风险路口。本局自114年2月底已完成257处路口行3线退缩，含行人庇护岛。 80处路口扩大街角，以及139条标线行行道。针对行路人安全保障，交通局讲，到今年2月已经完成257个路口斑马线退缩和行路人庇护岛，也有8.2公里的标线型人行道。以后也会继续增设人行道，优化行人的灯号，提升人本交通安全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